还是筋少了，还是筋少了，等会儿那点还拔不去。拔去吧，拔没有的。看超的，看超的，看走的了。我这个拔去了，拔不出来，拔不上。哎，这里的木头这样的，这一定是可以吃掉了啊。拿不吃掉了。还张旗。怎么煮啊？还没吃，怎么煮？红掌，要红掌，露红掌。看里面啊，吃熟了，吃少了吧？不拔就拔了。主要是东西，主要是那个木料扁扁的，找东西不好找，东西找标准还是没那么严重的。多胖到咱们多胖的比例，当然短了，多胖可短了。有多少？不是，别弄的是什么？啊？我觉得拔起来了。有主啊！晃悠晃悠，我光开了一个地方。等会儿，我这研究是不是？我小心鸽子上我跑了，是不是？好的，可以。拍5分钟就中了，我拍那么些早。你那个白衣服打在上面就没用了，你那件衣服洗不掉的这个油。哎呀，毁了。